用的吧，对不对？对。你看这大天幕底下，我现在摆个是4人桌啊，你这边还能摆个6人桌，咱10口人轻轻松松在底下烤串啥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而且这大天幕质量全是冷凝黑胶给大家做的，没有异味啊。我家都做20年多工厂了，所以说一直采用这种冷凝黑胶，因为它没有异味啊。老让孩子出去玩不会晒黑晒伤，而且没有异味，你去玩就更加开心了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而且咱家帐篷拿回去真的不会后悔的啊。这大天幕，你到哪买是不是只给你带2根天幕杆，对吧？但今天我又给大家准备2根，4根天幕杆全给你带齐了啊！是的，你到哪去玩没有事儿的啊！而且我这天幕玩法老多了，给大家讲讲几个，你看是不是你能用得上啊？前面这一半你可以90度垂着事，这就晚上可以当个投影幕布去用了，给小朋友放个动画片啊，或小两口看看电影啥的，多方便啊，对不对？对。或者是我们可以把咱的爱车停到大天幕底下，这天幕大呀，完全可以当一个车的侧边帐啊。风啊雨啊是根本进不来的啊。另外呢，你拿东西很方便，尤其我们到别的城市旅游，你就想想人生地不熟的，随时都有个大别墅，大家伴随着你，你就想想你到哪玩是玩的更加开心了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而且你住在车里边，一坐起来都顶头，多憋屈啊！帐篷里边能住10口人，你就想想里边老大老高了啊，放心去玩啊！来这样吧，没留关注的留关注，一会儿呢，我把帐篷里边细节再给大家讲几遍，因为今天库存没有多少了，等到最后一波上车就给你们赶鸭上车了啊。没错，你们有问题可以问啊，家人们，就是直播间人也不多，我们今天是临时开播了一场，老粉都知道，我们都快小1周没开播了，3、4天、5天没开播，因为断货了。这是老粉要说那个乌鸡13，所以我们说那就给大家加播一场吧。所以你们有什么问题呢？是新粉的啊，想买这个大帐篷的，这个就是属于帐篷里边的别墅的这种，你们都可以跟那个打在公屏上。然后呢，有什么疑虑，我们可以1对1的给大家去解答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给大家细节再讲一讲，就给大家赶价上车了啊。对，咱家帐篷，首先你拿回去你不会后悔的啊。你现在在海边公园里边，你们看的都小帐篷，对吧？可以说都是小树开帐篷，1.32米、1.3米高，那只能坐着是站不起来的啊。你看咱家这帐篷2米高啊，咱别说姚明来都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随便玩呗，对不对？让小朋友选，那都跑这里边去玩了。你再像我这样放着床，梆梆一顿跳，免费淘气堡啊，玩一整天，1分钱不带花，他玩的开心，对不对？而且什么，咱家帐篷质量好不好，我真的不用多讲，字眼报告在这儿，你完全可以拿回去看的啊。白纸黑字盖红章的，家人们，你看我这都是净水啊，能达到1万加，家们防水老好了啊！大家可能都明白啊，防水3000加防大雨，5000加防暴雨，我这1万加你就想想，这老结实了，对不对？对。而且造型漂亮，大家能在我直播间停留的啊，可能也是根据这个造型来的，对不对？乌鸡13，这可以说这个名字啊，大家如雷贯耳，大家都能听过这个词儿啊。你上哪去买这么大帐篷，那都得4位数啊，2、3千块钱以上的东西。但今天在我直播间，可以说今天价格开出来超乎你的想象啊。没错。没留关注的一定留关注，一会儿就上车，真的怕你抢不着了啊。而且咱家这帐篷，你看通过线特别强，就这大门呢，来我给大家做一下对比啊。你看我是一个1.75米、167这么一个胖子啊，你看就我进出这大门非常方便，就我这体型的，你看。咱这么说吧，3个人在这儿同时都可以进入了，你看多方便，对不对？对。为啥我家帐篷什么新疆、西藏、内蒙，还有山东的朋友用的比较多，就这原因的啊。而且咱家帐篷是双层的，全包黑胶外帐，包括内帐，最后还能防冷凝水啊。可以说咱家帐篷你到哪去玩，你玩的更加开心啊，因为它布料比较结实，都是2美140的加厚牛筋布。大家也刷过到很多卖帐篷，你看谁上咱家这样？天天给你连抠带挠的，为啥呀？因为我们都做5年直播，咱明白这个，咱隔个屏幕。既然你们相信我，在我直播间停留，多给你做做测试啊、试验啥的，你看着放心，那你回家用的是不是也安心呢？对不对？而且还给大家做一个300毫米一个大门槛子，这个老好了。因为咱出去玩，你玩累了，又在海边、水边，你是不是在里边休息、睡个觉啥的？蛇尾爬虫啊，怎么钻不进来？不关这儿啊，你看底部啊，全包的底部全给你安排上了，它也进不来。你看。安全性，咱第一是不是有保障了啊？没错，安全感很满啊，家人们。就咱这帐篷都是3窗3门的一个设计了啊，通风透气还好，而且你看这门窗我们都给大家做的加大的，就是你夏天玩通风透气好，它不就凉爽吗？而且就帐篷底部其实挺关键，进去得给大家看一眼啊。对，因为现在在海边玩人太多了啊，你看，但是你玩高兴想过夜，你把衣服脱在地上，那反潮啥声啊，对不对？根据这些特性，我们特意把防水底部给你安排上了啊，你看这都方块耐磨的啊。
正常老粉玩过，其实都明白，我家不是一小块，整体都是一样的啊。对，你遇到再大的雨水，你只要别没过我这条拉锁，包围啊，帐篷底部啊，都能做到滴水不漏的啊。对，帐篷底部都做的是 PU 防水压层，拼接走线呢也做了这个防水压胶了。对，所以你不管是带去海边、河边，你都可以放心玩。这大帐篷老大了，家给大家看一下内部的空间啊。对，这内部开进空间一看大家会更喜欢啊，因为这里边是一个2室，外边是一个4厅的这么一个结构啊。4厅一会儿给大家讲解啊，怎么成2室了呢？你看我现在这里边我是做这个床是一个3人床啊，2米乘以1米8的，这玩意儿老大了啊。你在这一个床上摊3个人，轻轻松松的啊，这边还能放一个，你就想想这空间老大了啊。而且通过中间这个分隔帘儿，你看完全可以分区成2室啊。这边我就不给打开了啊，放下来中间拉锁一拉到底，你说这边你可以作为一个睡眠系统啊，这边呢你可以作为客厅。对，你说你平时搁这块会个课呀，在里边休息，咱这互相不受打扰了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而且你看，如果说我们不是2家人出去，那你分区成2室也没有问题啊。这边晚上住一家，这边住一家，两边有门，可以各出各的，是不是更加方便了？对不对？对。而且我家帐篷大家也看到了。